邓超、刘诗诗、阮经天主演的新片《心理罪之城市之光》12月盛大举行发布会，该片终于将在月底上映。电影各主角近期也密集宣传该片，不过邓超昨晚却晒出刘诗诗的眼泪照，除了道歉诗诗对不起外，甚至还艾特了吴奇隆。邓超个性鬼灵精怪，不按常理出牌的他12月12日却突然晒出刘诗诗的眼泪照，甚至给这滴眼泪大大的特写。邓超还喊话诗诗道歉对不起，同时还标记吴奇隆，甚至留言眼泪好无辜哦。刘诗诗事后也转发邓超微博，并传了一张得意表情贴图，原来这是邓超与刘诗诗合作《心理罪之城市之光》的照片。该电影微博也留言写下，这是刘诗诗剧中角色米南的鞋和眼泪。自从刘诗诗嫁给吴奇隆之后，走到哪里都要秀一波恩爱，无论在机场还是在片场，只要出现在镜头面前的小两口都可以看到吴奇隆十指紧扣牵着刘诗诗的手，仿佛生怕刘诗诗会飞走似的。